要说美味能比河豚的鱼类，大概只有安康鱼了。注意，安康鱼这货颜值太低，59岁以下的小朋友请和父母一同观看。安康鱼生活在孤独又漆黑的深海，这里伸手不见五指，所以他们觉得这随便长着玩玩就得了，何必追求什么颜值呢？就这样放弃了自己，于是长成了这个鬼样子。长得丑也就罢了，雄性安康鱼堪称宇宙吃软饭一霸。雌性安康鱼体长最长能到1米，这只1米长的丑八怪游啊游啊游，遇到了一个比它更丑的老爷们儿，而且这货体长居然有几厘米。这是一场新娘比新郎大60倍、重50万倍的神奇婚姻。这个小老爷们安康鱼一生的最终归宿就是找到一个巨无霸媳妇儿，然后一口咬住媳妇儿，身体组织和他媳妇儿融为一体，成为他媳妇儿身上的一台外挂交配器。可惜雄鱼如此牺牲自己的爱情，却并未换来媳妇儿的专情。雌性安康鱼还在和别的老爷们说：“你看看我身上哪还能咬？来吧，老娘会雨露均沾的。”最神奇的是，有些雄性安康鱼居然会觉得我堂堂7毫米男儿，居然只能吃软饭，不行，我要变成雌鱼，然后说变就变。哎，贵圈真乱。我是不白痴，我真是太有文化了。